今天为什么要来打止鼾类似？因为其实我是有遗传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所以要打呼都很大声。我觉得我长得还可以，但是打呼就会打呼就会觉得很尴尬。很尴尬。没关系啊，结婚了，小孩子都生了，还好啦。不过其实最主要是因为会影响我们睡眠品质，早上起来会比较想睡觉。本来要喂小朋友喝牛奶，结果喂成是羊奶这样子。但是我们今天打的是第2次回诊嘛，前面打完以后有什么感觉吗？我老公说我的打呼声变得很小，我自己觉得睡觉比较不会流口水，可能是嘴巴比较不会一直张开。早上起来精神会好很多。这个疗程是要几次啊？基本上我们会打3次，然后大概1个月会回诊1次。那可以撑多久呢？以目前文献来说，大概5年，就是呼吸在慢慢恢复到比较大声的情况之下。谢谢王医师，这样我下次跟闺蜜出去旅游的时候就不用怕被笑，就换他打呼给你。对。